详细的消息来关心，美国在地协会处长孙晓雅特别录音，外交部长林佳龙昨昏是颁发特种外交奖章，感谢伊对台美关系贡献。也那昨昏，孙晓雅嘛主持伊任内最后一届美国独立纪念日的酒会，但副总统萧美琴嘛有去参加。孙晓雅特别以中文向萧美琴说多谢，伊嘛表示台美的关系一定会愈来愈发展。 美国也相当赞赏您在日益复杂的地缘政治局势下所展现的稳定领导力。我相信，在赖清德总统的执政下，以及我的继任者的任期中，美台之间的友谊将会持续蓬勃发展。 用中文向萧美琴副总统表达感谢，看得出两人交情真好。美国在台协会处长孙晓雅第3年主持美国独立纪念日酒会，也是最后一遍。伊将会在这礼拜离职。萧美琴也感谢伊的活力甲贡献，和台美关系更加紧密。 Of course, we're also thankful that as Taiwan faces military coercion, that the United States, under the framework of the Taiwan Relations Act, has supported the strengthening of Taiwan's own defense capacities. 参加这会除了领营的人士，也包括立法院长韩国瑜、副院长江启臣、台中市长罗秀燕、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加民众党主席郭文铁，拢来甲美方维持良好关系。接过外交部长林佳龙所颁证的特种外交奖章，孙晓雅伫30年前也捌派驻台湾，伊讲到这两边的经验。 Even as the world evolves and the challenges we face become more complex, the long-standing U.S.-Taiwan relationship is only getting stronger. In the recognition of her great contribution to furthering substantive partnership between Taiwan and the United States. 林佳龙感谢孙晓雅任内伫各项领域推动台美合作，得到前所未有的进展，并且继续透过全球合作及训练架构 GCTF， 甲第三国家拓展交流、公卫、治安、能源等议题。最近也伫台北办民力训练演习营，甲美加日俄军27个国家人员。 针对警报系统运用、疏散避难设施规划管理，一个 NGO 协力机制等主题交换意见，并且实地参访民力任务队训练中心，加台北捷运的民航车站西门站，了解台湾民航的情形。孙晓雅这礼拜离台，未来将会由美国驻日本大使副馆长郭立言接 AIT 台北处长。记者综合报道。